这是我们成立机械发往格鲁吉亚的2套设备，一套呢是磨粉设备，我右手边的就是一套磨粉设备，30目到40目的标准。前期玉米的清理去石，这一个呢是一个上料角笼，在输送过程中呢，我们要加一部分水，为了保证这个脱皮的完整度。后边呢脱皮脱胚，后期的呢这边呢通过提升以后呢，有粗粉碎3台磨粉机。它这个不够细度的呢，就自动回到第2台磨粉机的第3台，一直到沟头的细度以后呢，变成成品。这边